我的和妈妈老师一起看书，一起学习。嗨，各位小朋友大家好，我是妈妈老师。妈妈老师今天非常高兴看到你们，然后我今天其实非常兴奋。你有没有发现妈妈老师的桌子上有2样东西？第一个是一张白纸，然后另外一个呢是一个罐子里面。然后你们知道这个罐子里面装了什么吗？没错，它装了非常非常多的蜡笔。然后这个罐子里面的蜡笔其实是 Winter 同学还有 Summer 同学他们平常画画用的。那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今天有纸还有蜡笔吗？原来是我们今天就要一起来画画。那在我们开始画画之前，妈妈老师其实要介绍一位很特别的阿姨哦。她的名字叫做 Niko 阿姨。Niko 阿姨是一位很喜欢画画，然后也很会画画的阿姨。她在跟你们一样这个年纪的时候，她就常常画不同的动物，还有画不同的植物，然后有些时候她看到其他的人的时候，她也会把它画下来。那我们今天就很高兴要请 Niko 阿姨来带我们一起画一些好玩的东西，好不好？那各位小朋友，你们要不要来猜猜看，我们今天要一起和 Niko 阿姨来画什么呢？那妈妈老师给你们一些线索好了。我们今天要画的东西，它是一种交通工具。然后呢，它很特别的地方是，它可以在天上飞。然后我在猜，有一些小朋友，你们有些时候如果从一个地方到另外一个很远的地方，或甚至是去另外一个国家的时候，就会做这种交通工具。你们有没有猜到我们今天要画什么？没有错，我们今天要和 Niko 阿姨一起来画飞机。那希望你们跟妈妈老师一样兴奋。然后如果你们还没有准备好的话，妈妈老师要请你们去准备一张纸，然后你可以准备好你要画画的工具，像妈妈老师是准备好蜡笔，那如果你要用彩色笔啊或是其他的笔也都可以。那我们接下来就要一起和 Niko 阿姨来画飞机咯。你们准备好了吗？我们要开始了。
小朋友，你们画好了吗？希望你们今天很喜欢和 Niko 阿姨一起学画画。那我相信你们一定都有用你们自己的创意，画出你们喜欢的飞机。如果你画好的作品想要跟妈妈老师分享的话，也欢迎你们的爸爸妈妈或是家里其他的大人上传到妈妈老师俱乐部的脸书粉丝页，这样子妈妈老师就可以看到你的作品耶。妈妈老师非常期待，然后也希望你们今天玩得很高兴。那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咯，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各位小朋友，希望你们喜欢妈妈老师帮你们制作的影片。妈妈老师非常喜欢帮你们做影片。那各位大人朋友，如果你们家小孩喜欢妈妈老师影片的话，也要麻烦你们帮我们订阅妈妈老师的频道，这样子你才不会错过新的影片，然后也可以帮助我们让更多的家庭发现我们。谢谢你们哦。Hi parents! If your kiddos enjoy our videos, please help us hit subscribe to the channel. This way you won't miss any new videos. It'll also help us get discovered by more families. Thank you so much.